各位同学午安哈。那吃饭没？吃饭了吧？喂，差不多有。那这几次的演讲，大概就是我近年来大概从山区的研究里面，抓住几个比较重要的部分，把它做一些专题的系列的演讲哦。那我今天的题目主要是针对台湾原住民的旧社的历史考古。那对这个题目，我想很多同学大概都蛮有兴趣的哦。那因为这样的一个题目，事实上，其实在整个台湾山区这样的一个议题，其实都普遍的存在着哦。那在接下来我的演讲之前，其实要讲到为什么会做这样的一个研究呢？事实上，这渊源其实很久了，因为同学们大概知道说我很喜欢爬山，可是爬山过程中，其实发现说如果只是体力的浪费，其实觉得蛮无聊的。可是因为在学习的过程中，因为本身是学历史的，所以就从历史的角度来看一些山区的东西。可是，在找山区资料的时候，其实山上这样闯来闯去这么多年下来，那就发现很多东西其实蛮有趣的。那其中有几个议题，其实之前演讲其实有提过比如说之前我连续大概做了快17、18年左右的这个古道的调查。那接下来部分其实是旧社的调查。那因为以前在爬山的时候，其实山上这样闯来闯去，就会在山上发现很多这种遗址。可是，在他发现遗址的时候，我通常不知道那个地方是什么人住的，或是谁这样使用过这样的遗址，那数量非常的多。那在当下的那个环境里面，其实爬山爬那么多年，可是后来在读了硕士班之后，在写论文的时候，我还想一想说，如果我可以把我当时候的这个历史的训练，配合我对原住民这样的了解，可以写篇论文的话，所以我当时候就找了一个我最熟悉的一个原住民族是布农族，那我挑了一个硕士的论文，那题目是写当时候这一个地方南投这地方的原住民，他怎么样从南投这边迁徙到花莲的这样的过程。那透过一些文献的堆积，以及实地去他们的旧部落一个一个去看，然后把它编制成一篇论文。那这样的渊源其实大概前后大概都10多年哈。那当然在毕业的那一年，也刚好是有一个机会之下，去当了刘一昌老师的助理。那主要处理的是有关台湾原住民的一些旧社遗址的一些文献的考证。可是那个遗址非常非常多哈，如果我没记错的话，我们应该这样讲说，这个旧社如果在山区有旧社的遗址的话，其实它应该是只能一个时间点看数量。因为它的数量会增或涨，这样听得懂意思吗？因为所有的社会搬家，也会合并，会有新的，会有旧的。那每一个不同时期的山区的数量每一年大概都会不太一样。那我记得那时候我有稍微初步统计过大概应该同一个时间的切面，应该大概都有700、800左右的聚落，我就有记录有名称的。那没有名称跟文献中所曾经存在过的，那不在这个画下，可能好几千个左右是我们可以去推估的。那在接下来的这几年内，我大概也陆续接了一些跟原住民的古道跟一些旧聚落的调查的报告。那所以说，在这几年的这样的研究的一个状况之下，我把也是从硕士班一直到博士班这几年的一个经验，其实是有累积下来的。那这个大概是先跟同学介绍一下，说为什么会选择这样的题目作为我这样的报告，那以及我跟这样的题目到底有什么样的渊源。那讲到一个原住民的一些旧社的东西，我们大概还是要回到一个文献本身去看那当然很多同学问我说，可是原住民的这个文献里面不是都是别人被别人记载没有错。那原住民在讲他的旧部落的时候，其实是透过口述去讲的。所以你如果不知道他曾经住过哪些地方或迁移过哪些点，你真的要去问的时候，其实不太容易去问出来他经过哪些点。那相反的，如果这样的一个山区的原住民的这个旧社曾经有被记录下来的话，那事实上其实是可以
对我们再去针对他的口述部分去做相辅助的这个验证，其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过程，而且你看可以确认。所以在原住民的这个旧社的历史的部分，如果我们看所有的一些文献，大概最早大概可以追溯到荷兰时代哈。那在荷兰时代这个《勒兰遮城日记》里面，如果你们同学有耐心去找，因为好几本，每本大概都这么厚。好，那这么厚里面呢，大概讲述的是一些荷兰时代一些商业贸易的行为之外，还有很重要的部分是原住民开会的过程。那开会的这个过程里面有2大部分，一个是平埔族的部分，那还有另外一个部分是高山的部分。那同学很好奇说，高山原住民怎么会下到平地跟荷兰发生关系？不好意思，在当时候那个年代里面，其实是我们想象这山上是一个反比，可是当时候的山区其实跟平地应该是很容易来往的。所以在《勒兰遮城日记》里面，如果你们用心去找，你们会发现很多，包括像水沙里，就是埔里这边的原住民的部落，甚至台湾族的、鲁凯族的，以及布农族的部落名称，都出现在这里面，而且数量非常非常的多。那接下来的部分就是进入到清代。那清代你们如果很常翻阅那个方志的话，你都会发现说，里面有一个附篇或是翻色篇，一翻开来，哇，那个翻色的名字一大堆然后还有一堆山区的名字，包括山的名字，还有一大堆念大概念不完那从北到南一堆。那在清代的这个方志里面，因为它并没有针对某一个特定的原住民族去做分类，所以通常如果在清代方志里面看到原住民的社的时候，通常是用河川或者是管理的一个方便机制去把每一区的原住民去做统整。所以你当看到清代方志中有关原住民的旧社的时候，千万不要以为它就是等我们现在所看到民族分类下的这个原住民的旧社，这2个是不等同的。那通常像清代的一个方式里面，其实最常看到就是用地域来做名字，比如说用山区的名字，或是像河川的名字，或像地域的名字。那其实最常看到的就是北港番、南港番、中港番。那这个北港、中港其实是地域性的这个名字。那北港、中港、南港，或者是崇瑶山区这样的一个名字，其实在内涵上其实是跨民族的。所以当你看到这个名字的时候，不要马上把它做一个直接的联想。但是你要想象说，它当时候如果这样的旧的社在被记录的当下，那它被放在同一个属性的栏位里面，那按照我们现在看，或许看起来可能是不同民族，可是如果它被放在一个管理的范围或是一个区域性的范围里面，是不是有其他的属性或其他的意涵？那这部分可能就是看你做哪一个地区的山区研究而定，针对那部分去做分析。那接下来到日治时期，那日治时期其实我们最常看到的一些资料里面，大概可以归纳成这几大类第一个是早期的一些探险的史料，接下来是藩社的户口，接下来是藩人所要地调查书、高沙族调查书、高沙族受产人报，以及台湾高沙族的住家。那这些资料里面为什么要罗列出来？是因为在这些资料里面，通常都会有一些原住民的旧的社的一些东西。那比如说，我们举个最简单的例子来讲，像早期探险的史料，那你们在看一些像杨南军老师翻译的作品或是看一些原始文献里面，你就发现说，日治时期，那日本政府最大的那个心愿就是想要把山区的原住民族调查得非常清楚，所以他几乎每一个地方他都亲自去调查，从北、中、南、东到地方都去调查。那这调查出来的这些原住民的社，那他会写得很清楚比如说他这个社，他的社长是谁，他的副社长是谁，那他跟外面关系好还是坏，那以及这个社里面有没有外面的人同时在里面做活动，或是这个社是由哪个社经所负责的范围。接下来他会把这个社，包括这个社里面的男生、女生有多少人，那以及到底有几
几个户就几间屋子，它都写不清的楚，甚至呢更清楚还会写到说，这个社呢人丁兴旺，或这个社呢它非常的凶，非常的和蔼可亲，它都写得非常清楚。那这样的报告书里面，他回来当然回到平地单，他就给了总督府有关原住民的理番的单位。那理番单位当然就去做统计说这个山区开始这样有几个社在山区，他们就可以统计说这个河流的上游的部分到底有多少人住在上面。那我以后要怎么处理？那透过这样的调查跟透过这样的理解，才知道说这群原住民到底可不可以去跟他们接触。那不行接触的话就暂时隔离，那可以接触的话就派人去跟他们接触。那接触的方法当然很多种。那像同学们看到一些理番的史料里面，当然从1895年到最初的大概5、6年内，其实日本政府的做法是应该是属于放着不管的，但也不是放着不管，是说尽量不去打扰原住民。然后呢，如果有机会遇到原住民一些重要的人士的时候，希望可以请他们下山来。那在日治时期，一个很重要的单位，你们应该都常听到福垦署。那它在很多地方都设有福垦署。那福垦署的署员基本上3不5时也会去山上做一些调查之外，也会透过一些汉人的一些关系。那同学们不要以为是说汉人只有通事的部分只有平埔族有，不是的从开山抚番之后，透过通事的系统，其实在山区已经建立了。那一般人家谈到通事的时候都没有把时间往后拉。事实上，通事从开山抚番一直到日治时期到1910年代之前，整个通事制度在山区还是存在的。一直到日本的所有的警察的设施在山上完全建构之后，才取调到通事跟设定的位置。所以早期在这些福垦署要去山上调查的时候，其实还是委托这些通知或是委托这些社兵上去跟山上原住民的有利人士，或是说是头目或是社长，跟他讲说，我们这个福垦署的这个署员可能要上去巡视那可不可以相对你们也跟我们来一个好好的一个接待，或给我们好好的一个安排路线，或请一些 porter 请一些这个挑夫来帮我们背这些东西。那透过这几年的福垦署的这样的一个努力，事实上，它也相对的延续着清末的整个开山抚番后期的这些社的主要的一些工作，它其实是衔接在一起的，它并没有中断。那这些通事或这些社兵在山上走来走去，所以他们回到山下之后，他们也要向这个在平地的应该是算半山区的这个福垦署的这个署员去做报告。那我们其实最常听到几个福垦署比如说像北台湾最著名的福垦署就是大科港福垦署，是在大溪。那你知道说大溪在清代的开山抚番之后，大溪是一个很重要的位置。那另外一个很重要的福垦署，大概是在现在这个新竹这一带叫五指山这边的福垦署，是在竹东再进去一点点。那另外一个福垦署很有名，就是埔里这边的福垦署。所以它这些福垦署的位置，事实上都是以前进入山区一个很重要的要道。那当然，这福垦署设置的时候，它还有设置一些福垦分署，比如说在某一些小地方插进去的这些溪谷，还是有些原住民存在，所以它还是设一些分署，那有些署员在那边办理一些原住民的事项。那当时候这整个一个福垦署，可惜就时间很短我记得错，好像就1、2年左右，福垦署就裁掉了。那裁掉之后的福垦署的这个业务，并到了各个区的编务署的第3课。所以在看史料的时候，看看说，福垦署怎么不见了？其实它没有不见，它只是福垦署裁掉之后，并到所谓编务署，或是你们看到那个日文的变跟办发音是一样的。所以如果我们史料上看到那个民变是非的这个变，或是举办那个办，这2个字，在日文里面其实发音是一样的。那有人在写日文的时候，有时候会写这个班务署或编务署，其实同指的东西。那它并到编务署里面的时候，它放在第3课去处理。那
一样还是继续去处理一些原住民的事务。那当然规模缩小。那当然，从这样的过程中，早期的这些文献就透过福垦署跟编务署的相关的资料，存在日本官方的文献里面。那一样，它也非常清楚的记录的。除了刚才讲的探险史料之外，那探险史料跟福垦署和编务署的资料有点不太一样，是探险队是他去所见所闻回来的当下写的报告。那如果我们变成的是一个福垦署或是编务署，它等于是一个类似像施政的记录过程，所以会写得更详细。它甚至把每一个社到回来社的位置，从这个社到那个社到底移多远，它都写得一清二楚。那接下来另外一个很重要的文献是翻社户口。那同学们大概很好奇说，为什么要介绍这个翻社户口？那翻社的户口是指说，当时候因为你们知道说日本人统治台湾之后，没有当下就做所谓的那个全台的这些户口调查。那第一次户口调查完的这个之后，原住民部分大概才出现了翻社户口。但是我很好奇说，因为我目前找到最早一本是大正4年1916年的，那我好奇应该在明治末应该就有，可是我没有看到。那目前仅存的这个翻社户口大概有30多本，就是30多本，1年1本，1年1本。那这个翻社户口里面呢，也是一样详细记录的所有的翻社的社名。那在这个社名之外，它还有这个翻社的这个种族的应该叫民族属性比如说这一群的翻社是属于大湖的大湖翻的，还是属于混水翻的，还是属于泽奥列翻的？它在这个翻社户口这个里面，其实有帮它做简单的分类。那当然你问我说那个分类准不准？那当然见仁见智啊，就是说在当时候的分类方式，也随着当时候对原住民的调查跟认识越来越清楚之后，那个分类也越来越精细。当然越早期这个分类，或许你看起来很好奇说，那怎么有时候这个社明明是混水翻，怎么突然会搬到变成是大湖翻等等？那你不要忘记了，有时候是你的错因为你认为说后来的这个大湖的这个翻身应该就是大湖的这群原住民，你不要忘记了，在日治时期原住民是动来动去的。所以在记录的当下，或许那一个社的属性就是属于那个民族住的，那群雅群住的是没错的，只是你用后来的推估说，你觉得这个社后来都是住谁，所以它理所当然出现的第一笔史料应该就是谁，不一定，不见得是一样的，因为在当时候的这个理翻过程中，你也知道说原住民他除了自愿性的搬家，那也会被官方强制迁到某一个社区。那有时候是永久居住，有时候是临时居住。那你怎么知道当下那个民族的属性是你推论那个样子？所以不尽然，我只能保留一个态度说有待商榷，但是你不知道，因为你看到都是文字，很冰的文字，你也不知道说里面跟你讲说或者是大湖湾，或者是温水湾，大概不会这样跟你讲那在这样的资料里面呢，它一直到昭和快接近末，大概都有。那当然这样的资料做什么的研究很方便，说你可以去核对每一个社它什么时候开始出现，那每个社什么时候就不见了。那当然还有最重要的因素，因为它有很详细的包括户数、男生、女生、壮丁的数量的资讯。所以你可以去算原住民的人口增长率，或是劳动力等等。那如果你更厉害的话，你如果拿到一些土地资料，你还是可以算出来说，他们透过山林烧垦的这样的一个农作方式，到底每年收获有多少，都可以这样推估出来。那这样的一个资料，其实对我们在做一些，尤其像旧社考古有这样的一个过程中。这些东西是一定必要的，而且如果你有这些基本东西，其他就不要做下去。那因为它是一个每年都有的一样的一个持续性的史料，所
所以你可以每一年都来核对。好，那你也可以每跳几年核对一次，当变化的时候，看你怎么使用。好，那接下来一个很重要的史料是有关这个犯人所要地的调查书跟犯人调查表。那这样的一个调查书跟调查表，其实事实上是当时候1930年代以后，大家如果印象没有失去的时候，你记得1930年发生什么事件？不知道托斯坦帝国1930年代的10月以后发生什么事件？全台湾最大的原住民的那个事件，雾社事件。啊，1930吗？1930吗？雾社事件对不对？85年的年底10月以后，11月左右雾社事件对不对？想起来没有？那因为雾社事件带给日本人非常大的震撼，是说，那我在这么多30多年里番哈，从1895到1930，已经35年的里番过程中，怎么原住民还有那么大的抗争事件？这是他们怎么想也想不到的，也很难去理解说，我设了学校，派了人来管理你们，提供很好的医疗设施，也提供很好的交通等等任何一种方式来帮助原住民社会或帮助原住民的文化的改善。这么多行为，怎么还在1930年代已经在台湾的统治已经30几年，还发生这么大规模杀100多人这个日本的这样的一个雾社事件？所以在当下的其实前后，日本人其实本来就已经有打算说，这对原住民问题，其实早在这个雾社事件的前，其实就在想说，那未来的原住民管理是不是需要去做一些改善？那因为发生了雾社事件之后，加速了官方对原住民事情加速去处理，所以他本来早期其实有在想要说做一些比较集团注项过程，可是因为发生雾社事件，更加速那个过程。那这个调查的这个过程是日本人想说，那对原住民来讲，因为大概都是农，不然是狩猎，那他需要去调查说原住民他到底在整个山区的，包括他的农业或是他的狩猎到底是怎么样一个状况。所以他们把整个一个原住民的这个经济，包括一些社会的一些状况，包括部落的记录，写得非常详细，而且是每个社几乎都有。我只是讲说几乎都有，但是有少的。怎么叫有少的？那当然，在1930年代里面，大概还有几个区域日本人很难去碰触。那我看过那个，几乎我看过所有的犯人所要去调查的那个报告书里面，大概2个区域，一个区域是丹大，一个区域是内本路。这2个区域的部落是空白的，那除了这2个地区的其他的原住民的旧的部落，就还没有搬家前的旧的部落，他写得非常清楚，写这个部落由来是什么，然后现在的居住是什么样一个状况，然后这个社一样。就跟其他部落的状况如何，然后这个社呢有多少的田地是烧垦的，它的猎场到底范围有多大，他都把它写到这个索要地调查书里面那这个索要地调查书里面，它其实非常厚那一本拼成一本小本的，大概有200多本。那在200多本里面，有一些是一些调查的这个表格，大概有69本。它本来原来是放在总督府里面那你知道说，日治时期的台湾大学就是地大，其实是当时候日本在台湾的一个1930年代以后是一个南进的研究中心。那当然后来有一些跟南洋方面研究，其实也定在台大的一些科系里面去做。所以在台大里面应该叫地大，在这个地大的系统里面，除了原来的这些早期的这些调查成果之后，从1930年代以后，也透过这样的成果，希望以后如果他们当殖民地扩张的过程中，也运用这样的成果到其他南洋的各地。所以在当时候，在地大里面大概有几科系是很红的第一个应该是现在的就是后来的人类学系那以前叫土属人种，那以及他们之前的农业。那这几个科系大概是当时候就很重要，为什么？因为
在1930年代，我想称不上什么重工业嘛，所以大概农业还是很重要的。那农业种植是生产、病虫害防治、作物的补给，大概就是这些工作。所以在当时的农学院里面，把这一套书抄回到农学院里面，那反而在当时候的总督府这一套不见了。那后来的研究人发现说，原来这一套就是当时候在日治时期总督的调查报告书抄过了，那个把核对过了，发现说，对，就是那一套。那这一套目前还是典藏在台大图书馆里面。那每本还蛮大本的。那我早期去印的时候比较便宜，听说现在那个印费变贵，那以前大概都印成 A3， 大概这个大张，那这一套书里面大概就可以看到原住民在1930年代山区的生活的样貌。那因为前也没有相关的资料，后面也没有做了，所以等于是这套资料是好像镶嵌在历史的整个纵轴上的一个时空的一个点。那在前面你可能是透过调查报告，透过其他去想一下，后面的因为后来的这个很多原住民旧的部落开始被集团移住，后来也没有了，所以就只有剩下唯独的这一套。也刚好你看看1930年代，刚好是不是在日本统治台湾的刚好是正中间，在后面一点点。如果把50年切成一半，它大概30几年的后面。所以刚好在正中间，那这样的资料，同学们如果要去查的话，如果你是原住民籍的生活的原住民，那我会建议去查一下，比如说你是鲁凯族的，你是多纳的、万山的、马纳的，其实它上面都有，不管是乌来的、台北乌来的、乌来社也都有，或是你是塞夏族的，或是你是泰雅族，看里面都有。唯独这套里面，因为它叫做它还是主要是用山区原住民，所以它大概我记得我是没有看到阿美族的，我是没有见到看阿美族，可是台湾族跟鲁凯族这套书里面也有。那唯独最可惜就是布农族少那两个大区，丹大地区跟少内本路。如果你要看那本的话，它就会篇幅会缩很小。那接下来是在过来的后面几年。可能是透过前面这些调查累积下来，由这个总督府的这个李番克出版了一套书叫做《高沙族调查书》。那高沙族调查书里面，它不是只有一本，它有好几本。那有一本直接是写部落的部分，尤其是写番社的相关的事理。那你可以看到它的一些写法，其实跟前面那个一些长年累月的调查报告其实是累积下来的。所以在这一本书里面大概是总呈现的意思。那可是呢，这个高沙族调查书的这本书里面，这套书里面呢，还有一个部分可以从你们去看。我记得它的另外有好几本里面，一本是写有关原住民的作物，而且是用原住民语去拼出来的作物。比如我们现在看到这个贵喵，看到什么东西这样的东西，那当下人去调查的时候。他有把他的那个原住民怎么发那个音，把它写下来。所以在这个高沙族调查书里面，有一本里面是专门写原住民的植物的部分。同学们如果对这套书有兴趣的话，我记得是高沙族调查书的翻译部分好像已经翻译成中文了。不过就算没有翻译成中文，你去看它日文，基本上日文它是比较简单的，所以同学们可以直接去看。当然还要用的时候还是要学一下。那它的另外一部分的这个植物的时候，你就可能要花一点心力，因为它蛮多东西你要去核对的，尤其它是用原住民语发音的，那它又是用卡塔卡纳拼下来，那你用那个音如果想去核对原住民语的话，中间大概有一定的这个隔阂。那我记得像同学们说，奇怪，怎么看到原住民语发那音的时候很不好发？那是因为你不习惯发。那像上课的时候，我记得同学像那个土鲁古，其实叫土鲁古啦，不是土，是土鲁古。然后比如说像达克达雅、达雅，然后你们看那个道者都不会发，那个叫多达。